各位老板好，我是这小司，今天说个换脸工具 FaceFusion 4.1 版本，它支持图片换脸和视频换脸，有很多细节都可以进行微调。如果仔细研究，做出来的效果真可以以假乱真。我们直接看演示。图片换脸功能和视频换脸功能都是挺强的，而且还支持实时在线换脸。有时间我再细细讲解。如果有老板对这个工具感兴趣，可以找我私拿本地安装包。感谢各位老板关注与支持，再见啦。